首先感谢大家一路的关注，天际都市物语目前已经完成第一轮测试，我也终于有点时间跟大家介绍一下这款游戏的经营性玩法。我是一名重度的城市建造游戏玩家，从模拟城市3000开始，走上了这条不归路，然后是模拟城市4、模拟城市5，再到最新的城市天际线2。这些作品都非常优秀，天际线系列在造景上更是无敌，但是在经营性上，即使打上了一些经营 mod， 我都玩得不是很过瘾。就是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种体验，就是比如我在一个城市游戏中堆了一些高楼，我需要自己去脑补这里是 CBD， 但是这个区域在游戏里可能没那么重要，拆了就拆了，也不会对城市有什么影响，缺乏一些游戏内在的经济支撑。我设想中的城市游戏应该是自己生长以及有一定约束的，就是这里能长出 CBD 或者长出一个商圈，需要有明确的需求和地段支撑，别的区域是长不出来的。如果拆掉也会对城市产生重大的影响。乍一下听起来可能有点难以理解，但继续听我说下去你就懂我意思了。首先，第一个问题就是，作为城市里最重要的组成部分，人口是从哪里来的？人为什么要去到一个陌生的城市开始自己的新人生？现实里又为什么那么多人要去大城市里奋斗？我的理解是，工作机会足够的，最好是高薪的工作机会，是吸引人才的第一法宝。于是，游戏的起点就是玩家在一片荒地上建造了市政厅，政府的成立带来了第一波工作岗位，于是有了人口需求。住宅区拥有初始的通行范围，如果通行范围内没有工作机会，市民们不会入住。只有通行范围内有足够的工作机会，住宅楼才会开建。这便是我理解中的城市约束，正是因为这里有工作机会，外来人口才会愿意定居，慢慢变成本地人。人口需要消费，于是又带来了商业需求。同样，商业区附近如果没有足够的消费人群，也是建不起来的。在游戏中，如果没有公共交通的支撑，无法出现在荒郊野外出现建成的商业区，因为没有消费力。商业需要商品，再带来了工业需求。工业区也有初始的物流范围，如果范围里没有可以送达的商业区，工业区也会因为没有商品买家而关门大吉。于是，工作、住宅、商业、工业的传导链条相互依存，构成了游戏基础的需求系统。随着城市教育的发展，商业和工业还会产生办公需求，供我们去建造写字楼区域，这个我们后面再介绍。目前仅靠行政机构的初始岗位，并不足以支撑多远的未来。于是，我参考现实里的招商引资，又做出了产业系统。产业在我的设计里是拉动就业的利器，政府花钱投资，于是城市有了新的工作，有了新的工作，就能带动新人的需求刺激。由于初始的城市能级很低，只有农场、锯木厂、捕鱼码头等初级产业，随着城市的发展会解锁更高级的产业。越高级的产业能带动的就业越多，带来的收入也越多，是税收之外的重要财政收入来源。有了需求系统和产业系统，城市可以实现无限繁殖了。一旦城市没有了任何需求，只需要市长大手一挥，投资引入新产业，城市新一轮的增长引擎就将发动。但是，这样繁衍出来的人口都是低收入、低财富、低教育的3D 人群，如何让城市能级得到提升？于是我又做出了财富系统和教育系统。游戏中的工作、住宅、商业和办公都被划分为了低、中、高3个财富等级。工业是低、中、高3种科技级别。简单来说，财富等级越高，或者科技等级越高的地块，税收也就越高，也就可以支撑更高维护费的公共设施和城市互相促进，慢慢形成城市的核心地段。而中高财富人群的出现，主要依靠教育系统。教育能让低财富人口的智商提升，当这批高智商人口去到低财富商业区、低财富工业区工作时，就能有更多的鬼点子，从而催生出低财富办公区需求。虽然同样是低财富，但是办公区会比商业区和工业区新增加了中财富工作岗位，于是中财富人口会出现在城市里。中财富人口还会带来中财富商业需求，中财富商业需求又带来了新的商品需求，教育的威力开始呈现。当城市建立了完备的小学、中学、大学的教育系统后，高财富工作岗位就会出现，新一轮的城市扩张到来。经过一轮又一轮的托举，城市也会形成低财富人口最多、中财富人口次之、高财富人口最少的金字塔人口结构。人口有了，财富分级也有了，那么如何让他们出现在合适的地方？在现实中，虽然倡导人人平等，但是不可否认，占据城市核心地段的往往是最有钱的那帮人。上海的黄浦江边，深圳的深圳湾畔，广州的小蛮腰下，都不是普通人容易立足的城市中心。为了实现类似的效果，我又设计了地价系统。在游戏中，地价主要受到工作机会和商业资源的影响。一个地块附近的工作机会越多，商业越多，加上公共配套的辐射，这里地价也就越高。也就是说，一个地价低的地方，
在游戏中往往就代表着工作机会匮乏、商业资源贫瘠，大概率只能当一个低财富人口的睡城，或者用于放置低端产业，无法吸引中高财富的人群居住，也无法吸引中高财富的商业区、办公区建成。所以，不同财富等级的地块会有不同的地价要求，只能在满足条件的区域内建造。这样做的目的，就是为了让城市真正拥有地段的概念。和地价系统搭配的还有密度系统，住宅区、商业区、工业区和办公区都拥有低密度、中密度、高密度和超高密度4个密度等级。密度的概念很好理解，密度越高，能容纳的人口或者商业等要素也就越高。但是为了符合城市自己生长的概念，在一片农田中起一栋摩天大楼显然不太合理。于是和财富等级一样，就算同样是低财富住宅区，要从低密度升级到高密度，也会有更高的地价要求。在地价的约束下，城市就会形成越中心的地段，密度越高的分布，这也更符合现实中城市的发展规律。当然，随着城市的发展，如果你担心市中心过于饱和，你也可以开发第2中心、第3中心。城市的形有了，城市的魂我交给了专区系统。专区系统是一套识别城市职人分布的机制，农场聚集的地方会变成农业专区，提高农业的收入；低财富商业聚集的地方会变成社区商业街，满足街坊邻里的购物需求，增加商业收入。其次还有创意园区、集中商圈等专区供大家发掘。游戏里最高级的专区是 CBD， 只有当中高财富的办公区和商业区聚集在一起，且总地价超过一定要求时，才会诞生 CBD 专区。CBD 一旦形成，就会成为城市的金字招牌，吸引力大幅提升，从而增加工作岗位和税收收入，促进地价进一步提升，巩固核心地位。基于以上系统，游戏完成了我最初的设想，即一个城市的职能和地段分布应该要符合城市的经济流动和人口流动，而不完全是靠玩家的脑补。也是我所理解的，城市自生长，城市的每一个建筑出现在哪里都是有内在的原因的。最后，还想跟大家介绍一下游戏的交通系统。一个不需要铺马路的游戏还有交通系统。是的，以住宅区为例，住宅区拥有初始的交通点数，代表它最多人在地图上走5格，包含自身。随着城市的发展，5格肯定不能满足住宅区的工作和商业需求，于是我们可以建造巴士站或者地铁站。只要住宅区能够抵达交通工具，就能获得交通点数的拓展。交通工具之间可以互相嵌套，也就是说，只要交通工具足够多，住宅区就可以全程通勤，实现大城市里的超远通勤。接下来要上点难度了，当地块的密度提升，每个格子的交通成本是会提升的。5个成本都是1的格子，住宅区可以走5格，但只要中间某个格子的成本变成了2，那住宅区就只能走4格了。而超高密度的地块，交通成本是3，2个超高密度的地块在一起只能走1格，模拟了大城市的拥堵现状。要解决这个问题，游戏提供了2个方向：一、使用地铁站，地铁站可以降低附近地块的交通成本，当然维护费也比巴士站更高。2、建造更多的公共交通，只要交通工具够多，住宅区的通行范围总能拓展出去。但是随着交通工具的网络越来越庞大，维护费也是越来越高的，需要市长们根据城市的财政状况建设，切勿盲目铺开。工业区也有和住宅区类似的交通机制，用于给商业区送货，但是工业区无法使用巴士站或者地铁站，需要使用专门的物流中转站来拓展物流范围。除此之外，《天际都市物语》拥有常规城市建造游戏所拥有的安全、消防、健康等系统，公民也会是市民需求的一部分。如果考核不过关，会导致市长评分降低。市长评分则是城市等级提升的考核标准之一。受限于篇幅，关于《天际都市物语》的经营玩法就差不多给大家介绍到这了。更多的细节大家可以入手游戏后体验，还有各种各样的地图等着大家挑战最高分。我个人认为，这个游戏还是做出了一定的经营性的，在游玩的过程中，城市的需求是一步步释放的，地价也是一步步积累的。早期的规划可能就会影响城市后期的中心城区位置，需要各位市长有相对长远的规划思路，同时结合交通系统，尽量用较少的公共交通来为市民规划高效的通行路线，防止支出过高导致游戏破产。游戏目前已经完成第1轮测试，马上就会开启小规模的第2轮测试，预计会在本月6月下旬正式发售，有首发折扣，到手价预估20到25之间。最终的日期和售价会在第2轮测试结束后，结合测试结果确定。如果你对本游戏感兴趣，欢迎添加愿望单，可以上线第一时间收到通知。如果你是我的老游戏《中华一商》传承的老玩家，到时我还会把2个游戏做成捆绑包，可以享受折上折。